欢迎收看我的回春生活日记。这两天一直是下雨天。今天我姑他们要包糍粑，等会我要送那个芭蕉叶去给他们。下楼看看奶奶去打芭蕉叶回来了没？奶奶还摘回来好多鸡中菌。我来洗了把脸，等会还要送芭蕉叶去给我姑他们包糍粑。刚刚洗脸的时候发现我这鼻子黑头有点多，打算做个清洁。用这个RNW 鼻贴，先用这个导出贴敷15分钟。很多黑头和白头都冒出来了。